两位贵宾，请问要大房吗？你叫啥名？我叫做 Melody。Melody，你是新来哦？连阮都无熟悉，叫恁你出来。是。执行长夫人，我唔知讲你即马派头这么大呢。我替你主持饭店的这段时间，员工的表现服务的态度拢有特别要求，像就 Melody 这种。执行长夫人。最近哩，恁部门的新人 Melody，夏月，我说你啊。当然嘛有需要。Melody 的表现真好，笑容真亲切，服务态度真热情，对人客嘛无差别。我要伫咧执行长面头前好好甲伊学乐，还佮恁贵客房部。多谢执行长夫人。佮叫你这小青蛙创的。是你家己讲要突击检查呢，我当然嘛要互你看到上真实的迄一面。执行长，你回来啊？辛苦恁啦！看到大家这么有元气，我有感觉，咱世界饭店真正是愈来愈走前路。我来这大房的每一个人客，阳光、希望，还有温暖的记忆，是你家己当初宣布的经营理念。我替你带大这段时间，我当然要努力执行啊。老婆，讲到这，我就必须要学到你啊！你真正使命必达，别说那是森林之王的母狮子，赶快的执行力。你莫讲我是好爸母就好啊。执行长夫人这样是好爸母，对执行长休困这段期间，夫人每一天拢到每一个部门，甲员工加油打气，嘛会提醒员工爱记得食早顿，所以大家向心力是愈来愈强。好啦，我辛苦你。无怪啊，无怪我会感觉讲咱世界饭店哦，气氛是愈来愈好，原来有爱在流动啊！我相信人客拢感受会到，你看住房率也是愈来愈高啊。老婆，那呢我就当安心接受阿妈的安排，出国接受疗养啊。老公，做你放心出国疗养，甲身体调养好势，饭店搞好啊，厝里嘛搞好啊。你只要负责向我一个健康活泼的老公，然后等来到我做迎接宝宝出世，安尼就好。我知啦，我袂去伤久，我知你会想我。不管你是去一天、一礼拜，还是一个月，我拢会记得相思病。你会逐工甲我视讯，有知影无？是准备。是讲老婆，你要出来进行咱有一个超级任务的情况下。放心，我拢准备好势啊，我传来看。老公，你看，照你的意思，甲咱饭店尽管上好、上温馨浪漫的房间订来，我天天甲妍希做延新房。天天甲妍希因的新婚之夜，被咱世界饭店过。这对因来讲啊，是因的婚姻也有新的人生、重新的开始，对因意义重大啦。是讲咱一定要将好布置甲温馨浪漫。老婆，你有啥物其他 idea 无？来，来坐。其实我私底下有问过甜甜，看妍希较介意啥，伊敢若讲妍希介意惊喜。我想想诶，咱会当伫伊入住的迄一天安排 live band， 互甜甜唱情歌，献互伊的老婆大人啊。这个想法确实袂歹。安排 live band， 互甜甜唱歌很好听，好帅歌。还阁有，然后阁继续问甜甜讲，妍希还阁有介意啥物其他的物件无？伊讲规大堆，有讲甲无讲嘞，毋过最后又讲到一个关键字。什么关键字？伊讲妍希就敢若是一朵玫瑰花，逐工拢爱细心灌溉。那你讲起来，甜甜，伊就是个星球流浪的小王子。安尼咱会当吼送因两个一片美丽的星空，当作是因的新婚礼。老公，咱两家就有默契的呢，我嘛是安尼想。唔知老婆大人你在想啥？我是要安怎做你一生一世的情人啊？其实啊，咱即摆当伫咧遮替甜甜还有妍希规划伊的新房还有婚礼，我已经感觉就满足啊。
咱两个伫咧长园相拄，伫咧世界饭店中逢，然后伫咧遐结婚宴客，甲遐变做是一个真温暖、真快乐的所在。即摆阁要甲这份幸福传落去，这就是你当初经营世界饭店的理念啊，敢毋是？其实我最近一直在想啦，我是毋是应该甲世界饭店为世界集团内面切割出来，互伊独立出来，唔通互伊落入去将阮一个蔡明如因的手内，变做是商业斗争的感觉。安尼上好啊，上好连饭店名拢甲伊改过。不怪我会讲，知我者小青蛙。所以你饭店名上好啊。甜甜要结婚吼，咱这间厝煞因为这件喜事，吵吵闹闹，烦恼袂煞啦。啊，费心吼，惊讲袂当替甜甜尽心啦。啊，明珠惊演戏加入来袂平静，我嘛惊因两个无适合。你煞主动去拍开演戏的心结，互伊会用放心去嫁予甜甜，你的腹肠真宽。其实我的腹肠无宽，我感觉去见王妍希，无毋对，我是希望会当甲过去的恩怨放下。啊，毋过我看到伊的时阵，我就想起伊伤害阮二姐的代志，我实在是足生气的。我感觉伊足残忍的。啊，毋过我嘛知影，一直甲过去的痛苦聊聊的毋放，最后痛苦的人也是家己啊。所以我无想要去想。我嘛无希望伊将来嫁入门的时阵，佮因为过去的代志去影响到甲咱大家未来的相处。我希望伊会当因为甜甜的爱，重新开始，变做是一个健康的人。安尼伊毋才有法度真真正正甲阮二姐回一句实的。看起来你有认同因的感情。志明甲我讲，甜甜伊真爱妍希，我嘛相信妍希对甜甜的感情是真实的。因为伊讲伊要珍惜迄份幸福的时阵，目睭内迄份感动，迄是无法度骗人的。所以咱只有了解伊的感情，咱才有法度拍开咱的心结，真心去祝福甜甜的婚礼。啊，即马要替你妈妈讲话啊。阿妈，你到即马还毋肯点头，妈嘛毋敢阁提起讲要替甜甜办婚礼的代志。我毋甘看妈遮尔啊郁卒，而且志明嘛讲啊。伊讲伊要支持甜甜的感情啊，阿妈，啊你意思？是拢唔免问我哦。阿姨，我是咧甲阿妈开讲，就顺续问看卖阿妈意见啊。恁阿嬷若讲好，我是会讲啥？妈，甜甜要娶王妍希的代志，你千万袂用答应啦。咱林家。袂用互一个小的入门啊！阿姨，我甲妍希见面讲话，我感觉会真正常，而且伊嘛希望伊甲甜甜的感情会当有一个好的结果。你确定？妍希讲到甜甜的时阵，伊讲甲强要哭出来呢。迄嘛无表示是正常的啊。无的确，伊甲你讲话的时阵，镜头灯压起来咧。明珠啊！啊！你一定爱甲话讲啊，才歹听哦。妈，迄个王妍希进前做过遐尔济恐怖的代志，迄就是因为伊的精神无稳定啦。伊较早爱着张正浩，台人放火伊拢假。以后伊嫁予甜甜，若是因两个人冤家，影响着厝内面的人安全，迄是要安怎？阿姨，你安尼一直讲，甜甜的幸福是要安怎？那安尼就煞煞去啊！为着一个拄仔认倒来的囡仔，要甲大家真危险，安尼敢对？拄认倒囡仔是安怎？甜甜是我生的，伊甲志明同款重要。明珠，准讲换做是你，你的囝拄等认做贵族，你敢会无想弥补伊？伊要结婚，你敢无想要祝福伊？我会，啊，毋过
嘛爱看伊娶的是啥。我甲妍希已经见过面啊，伊即摆是一个做正常的查某囡仔。你莫讲一寡有诶无诶代志来恐吓大家。搁再讲，因两个结婚，是毋是会住踮遮？即摆阁毋知影。安尼个毋免烦恼哦。王妍希嫁有添丁，派的是林家新妇的看榜。伊若是惹出啥物麻烦，拍歹是咱林家的名声，我袂用无受正经啦。这拢是你家己想出来的呢，我无想要甲你吵啦。啊，毋过，请你尊重添丁的选择。你想要做好妈妈凊彩你啦。添丁无读啥物册啦，想无较济啦。啊，毋过你食到即个岁啊，嘛甲伊共款。我即马确定啦，恁两个吼真正是母仔囝啦。你讲的敢一定是会歹听？我讲毋讲毋对，生囝吼嘛爱拄啊好就好啊啦。明珠你是冤煞袂哈？厝内要办喜事啦，啊，恁两个大家伫新妇面头前安尼冤，唔惊互新妇笑？妈，既然吼大家讨论着添丁的代志，我甲明珠意见无共款，所以请妈妈你做决定。我袂当决定啥。老实讲啦，烦恼归烦恼啦，咱毋捌试过添丁一粒米，哪有资格对伊的感情有意见？伊转来甲咱讲一声，是希望咱会用祝福妍希。既然佳云认为妍希的状况正常，嘛肯定因两个人的感情，安尼咱就好好甲因祝福啊，无需要想遐侪其他的代志。阿嬷，你嘛同意啊？我支持因啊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那安尼妈就咱替添丁办婚礼啊？妈，多谢你。多谢佳云就好啊。妈，你敢无需要搁考虑一下？我讲了真清楚啊啦，什么人拢无资格去影响添丁的感情。少年人的代志，就由少年人去处理。啊，咱大家等咧食喜酒就好啊。啊，毋过毋过安怎？你是真要紧新妇哦？好啦，既然妈已经答应啊，我也无啥物好讲的啊。到时若是发生啥物代志，你莫怪我无先甲你提醒啊。啊，毋是志文要娶啦，毋知咧紧张啥？慧心啊，你请先的吼替添丁看日，啊，刷落安怎做吼？你有经验啦，我就莫加讲啊。我知啊，妈妈。